宿助束发青年已穿越至平行古代蓝星，绑定木工种田银河系统，新手大礼包已发放，请注意查收。打开新手礼包。新手礼包内涵：太古万道木作工坊，20点创造值，无需宿主额外操作。木作工坊倒是贴合这古代场景，就是这系统来的太突然了。合着连副手都给我安排好了，这系统也太省心了吧！新手任务发布：打造一座高阶榫卯仿新阁，任务奖励：金院之500点，银两200两。完成任务将解锁高级工坊功能。仿新阁嘛，就叫这个项目，一定把它做好。仿新阁结构复杂，仅凭我一人难以完成。先生精通木工技艺，又懂木料特性，一定能帮上忙。我先走一趟，你们照看好工坊。在呢。是。进来。学生江阳，拜见先生。黑衣少年，你怎么突然来了？看你神色匆匆，可是出了什么事儿？哎呀，先生，学生有要事禀报。先生，学生此次前来是想请先生帮忙。学生打算打造一座高阶榫卯楼阁，名为仿新阁，只是其中有些结构过于复杂，学生力不从心。仿新阁，我从未听过这种形制的楼阁，你可知其核心结构与工艺要求？莫不是一时兴起，异想天开？先生放心，学生心中有数。仿新阁以榫卯为核心，区别于普通楼阁的穿斗式，但又摒弃了其繁琐冗余的部分，主打精巧与承重兼具。这两种榫卯啊，那原理与适用之处呢？核心是咬合适用家具，另一款更复杂。请看这榫卯的搭接，节点在此处受力，这些经验源自实践累积。世间仅有少数异国匠人能打造这类复杂榫卯楼阁，本朝在此领域仍是空白。你的想法很好，也有足够的实力支撑，老夫全力支持你。我将亲自联系书院山长和工部主事，为合作工坊争取民与资源。你大可放心，我定会促成此事。多谢先生相助，学生感激不尽。先生，学生打造仿新阁需耗费大量木料与人力，不知能否向书院或工部申请些许研发银钱？难呐。不过你那副房主沈方静出身商户之家，家境殷实，或许能帮你解决银钱之事。核查无误即可用印。是，条目已确认，工料账在此，请过目。手续已定，续查名录，名册相符，场地已调配。备好笔墨。是。立刻送去工坊，加急。我要全款买下产业园内那座5000平米的闲置仓库，再推荐最好的装修匠人，要求1月内完工，将仓库改造成木工工坊。黑衣青年放心，过户手续我今日便着手办理，构造图傍晚就能给您送来。装修匠人我也会推荐最靠谱，绝不耽误您的事儿。你可算回来了，这几日你去了哪里？还有，你借40万两银子到底要做什么？我去了都城找先生帮忙，至于银钱是用来买场地、改工房、打造一个大项目的，等后续你就知道了。
40万两银子的去向，你必须现在就说清楚。这笔银子关系重大，不能有任何闪失。放心，不会瞒你的。先处理左边的木料，完成拼接后送到右岸组装，抓紧时间。放心吧，我一定做好。对了，崩坏系列的设计稿我已经初步完成了，等你有空了过目。好，等我忙完手头事我就看。现在我要去新租的仓库看看进度，你守好工坊。你到底瞒了我什么？这么大的事儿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们是一起创办工坊的，你怎么能一个人做主？你先冷静，我来解释。好吧，但请说清楚。这个项目确实有难度，但它对我们意义重大，我们会全力投入，安排得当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瞒你的。一开始我不知道项目能不能顺利进行，怕让你白担心。这40万来打造仿型阁的，我有把握，这些钱足够了。我不是怪你，只是想工坊的大事和你一起承担。先升级安保，我可以帮你打理后勤。木匠工人你有头绪了吗？放心，我已经和先生商量好了，他们都是先生的得意门生。等先生安排好，他们就会来魔都。榫卯之妙正在于此。师傅，这机关如何运作？待我验其坚固，此处连接可牢甚牢。看这进料与加工位置，明白了。今日到此，各自演练。各位师弟，这是我们工坊的大事，辛苦大家了。愿听房主吩咐。抓紧时间，尺寸再往细处微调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这仿新阁的榫卯结构，比我们在书院所学的任何一种都要精巧，简直就像一件完美的艺术品，根本像是传承已久的传世之作。大家辛苦了，接下来我们开启最后的调试，检查所有榫卯连接处，确保万无一失。回房主，榫卯连接处牢固，无松动。回房主，木料打磨光滑，无瑕疵，承重测试合格。是先生的信，他一直惦记着我们的项目。我们现在就调试好仿新阁，明日便派人向先生报喜。愿听黑衣术法青年吩咐。黑袍袍白发老者是情绪大起大落、气血逆冲才致眩晕，仿新阁之事，怕是有天大的喜讯。陈兄、陆先生，今日之事关乎我大元朝木工技艺的巅峰，也关乎工坊的未来，只能我们3人知晓。仿新阁成了。那座榫卯楼阁的核心榫卯结构，竟能让阁内聚热稳定在11亿度，已经连续运行8个时辰了，比樱花国、汉斯国的复杂榫卯观景阁强了何止10倍！11亿度，8个时辰，这怎么可能？诸位请看，这榫卯结构精妙无比。原来如此，今日才知其妙，受教了。这孩子真是书院的骄傲！老夫这就召集书院的木工匠人，让他们向江禳学习，把这仿新阁的技艺推广下去。此事需保密，
仿新阁的榫卯结构尚未完善，等那位年通开不迟，我也会将仿新阁的聚热之理融入木疗，为书院的匠人调理身体，同时改良一些木作工具，让工坊的生产效率更高。数据如何？与记载一致，堪用。那便着手安排，人手齐备，静候调遣。明日午时开始。一言为定。加快速度，到了门口立刻联系工坊署署长，安排人手守住各个路口，不得让无关人员靠近。是。主公，属下请示下一步行动。金总长，我已安排护卫守住了外围，他是舒军的木工护卫高手，擅长守护攻防重地。禀报总长和主事，产业园内部安保已接管。今日之事关乎攻防核心技艺，绝不能出半点差错。金总长，还请安排人手将产业园内的陈崔沈、方静等人接到攻方来，妥善安置。第二道命令，前往产业园外围，再深入仓储区。院长客气了，都是为了攻防的事儿。房主呢？快带老夫去见他！白发长须老者、黑袍官员、黑衣青年，也随老夫一同前往吧。黑袍主事，这位就是黑衣青年房主，仿新阁的打造者，也是老夫的得意门生。青年房主果然少年有为，你脱离书院木工研究，是为了打造更顶尖的榫卯楼阁。如今看来，你的选择没错。黑发青年，快带我们去看看仿新阁。老夫研究复杂榫卯数十年，还从未见过如此精妙的结构啊！魏老别急，先让黑衣青年带我们去出陈室，换好防护的木衣，再进去不迟。所有人跟我来！是，公子，赶在日落前。好，准备开工。各位，这就是我们的银河桂冠计划的核心。核心榫卯节点可聚热稳定，能为工坊、农田提供恒温热源。10亿度，8个时辰，这数据是真的吗？怎么没有检测的匠人？老先生，关键原理就在这里。仿新阁的榫卯结构极为精密，无需专人肘使。它的运行全靠核的聚热原理，近18个时辰啊！快拿木药来！所有人退后，立刻腾出地方。脉象微弱，我来施针，我拖住他，头别动。落针。太古万道木作工坊的仿新阁项目，是我大元朝木工技艺的重大突破，由黑衣青年独立打造。后续。我们将协助工坊完善仿新阁的云田的发展，这只是开始。我要让木工技艺走向更广阔的天地。此处榫卯需再校，是左路连接，右节点咬合如何？以稳，续推主线，好，盯紧偏移。曹主事，这些匠人说的榫卯技巧、聚热原理，我是一句也听不懂。你呢？我也不懂。只知此事干乎工坊与农田发展。申袍官员，属下需尽快确认仿新阁的实际效用，好传递消息给都城等候的书院与工部高层。此处榫卯相扣，契合紧密，力道由此传递至梁柱。此转角咬合，木纹顺滑，接缝严丝合缝。此处仅为外层榫卯连接，结构稳定，未动核心，表层已足，当寻更坚韧古木替代。所言甚是，真是我大元朝木兵之作。这笔技艺当属黑衣束发青年独有，多谢院长认可。后续还需各位专家相助，完善仿新阁的允围。咱们先去总控制室准备聚热功能测试，看看仿新阁能否为农田、工坊稳定功能。
黑衣房主，供能接口已对接完毕，贺一工匠说可随时启动测试。辛苦你了。测试开始后，若功能过载，还请及时告知。刻度稳定，齿轮咬合良好。黑衣青年，不好！电厂的木质输能装置承受不住，再调高功率就要损坏了。这般急调功率会不会损坏纺星阁的核心榫卯？放心，主体榫卯极稳，方才短暂调功率不会损坏，后续改良外部输能装置即可。黑衣工匠，你这纺星阁每时辰供应新的供能量，比供应小半个大发电，节省大量煤炭啊！大家莫慌，这是安神丸，这孩子的本事远比我们想象的大。有了纺星阁，魔都的功能再也不用愁供能不足，电价也能优化，这可是天大的好事。是啊，老夫一定要留住太古木做工房，让魔都率先受益。孔主事，江房主的安全就交给你了，绝不能出半点差错。白领内衬官袍男放心，属下定当安排妥当。年功能量几何？3610足矣。分毫正55再核实一遍。最佳功能求职，既能稳定功能，又能保护榫卯结构，延长使用寿命。黑袍官员，黑衣青年，纺星阁的功能稳定，结构完善，完全具备商用条件，可推广至各州府的工坊与农田。黑衣青年，此事当真？若纺星器可商用，属下即刻传递消息给都城。好一个年轻工匠！请工匠洽谈合作，尽快出具专利证明，将纺星阁的技艺推广开来。此事特事特办，纺星阁关乎国计民生，不能按常理出牌。另外，安排新闻署准备宣讲会，工程署调配设备，全力配合推广纺星阁。同时，提议授予那位年轻房主国家顶级木工匠人称号，表彰其功绩。陈山长，先生他怎么样了？昨日听闻他因过度激动晕了过去，可有大碍？放心吧，何先生无别赖。黑衣少年，你可是当之无愧的纺星阁之父啊！老夫代表书院，邀请你担任书院的名誉教授。能为书院效力，是学生的荣幸。那是谁？看起来身份不一般。他来这里做什么？你这几日到底去了哪里？产业园被管控，我找了你好久，都联系不上你。抱歉，让你担心了。我有好消息，都城很快会派谈判团队过来，洽谈合作事宜。成功了，就用了那40万两银子，这也太不可思议了。是啊，多亏了先生与各位专家的帮忙。你安排一下，打扫好工坊，准备一间宽敞的会议室。另外，问问账房，咱们工坊现在还有多少银钱？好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咱们工坊还有396万两银子。沈副房主，江房主回来了吗？纺星阁的实验到底成功了没有？大家都很好奇。房主累坏了，正在休息，等他醒了再告诉大家。此事关乎工坊机密，另外协助我安排好接力，半点差错。放心吧，
我一定办好。诸位工坊主，奉市府之命，所有工坊需搬迁至新落成的科技产园，所有工坊资产由市府统一收购，搬迁运费全免。各位伙计，今日召集大家有2件事宣布：一，工坊将引入国资合作；其二，我们即将搬迁至新科技产业园。是的，我们团结一致，我等誓死追随。团结一致，共同进退。多谢大家信任。现在安排后续工作，刘海女，你负责对接工坊护卫队，协调搬迁事宜。是，属下明白。尽快整理工坊财务资料，配合国资对接。账册青年即日起升任游戏文创项目部总管，负责招募新伙计。崩坏系列文创项目待培训完毕后启动。我将与灰袍青年前往华科大书院招募木工人才，后续工坊还将增设木料采购、技艺培训等部门。黑衣束发青年，恭喜仿新阁顺利商用。今日老夫带团队前来，公公上下深感荣幸。公子，这是搬迁的详细方案。公子，这是最新的安置方案，还有5年免税，条款已列明。多谢厚爱，诚意我心领了。多数优惠我都接受，但免税5年一事，还请收回。缴税是工坊的本分。黑衣束袖青年有魄力，有格局，老夫自愧不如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即刻推进合作事宜。前辈过奖，晚不愿全力以赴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，没问题。不知魔都府对工坊持股有何需求？老夫原本想试探着，同时希望工坊每年到百人实习，学习木工技艺股份。不知魔都府对工坊持股有何需求？太见外了，股份我给5%，每年接收40位学子实习，而且优先录取魔都书院的人才。魔都滋养了太古工坊。下去后继续给予工坊便利，全力支持技艺推广。各位师弟，都城书院传来消息，希望你们返回书院，参与国家仿新阁的推广与改良工作。你们都是木工奇才，但这是难得的机会，你们回去后可整小型化改良，让它能走进更多农合计划。我会常去书院看你的。这是仿新阁的核心技艺图纸，我任命你为木火炬实验室总管。云白，天东工坊联盟统领已到魔都，特意前来对接投资工作，推广仿新阁。贵客远道而来，快带我去见他。见过统领，劳烦您远道而来，有失远迎。不必多礼，你年纪轻轻便打造出仿新阁，天东工坊联盟约定投资战争模拟1万两银子，我们还会公开部分非核心木工技艺资料库，就优质木工人才。另外，我会派工匠团队免费工坊发展。我们还会公开部分非核心木工制与资料库，不限人数与专业。但有一点，工坊的安保由联盟护卫队承担。老夫希望能持有49%的股份，与太古工坊共同发展。关于股份，我有个方案：魔都府5%，工坊伙计工会30%。你这是想独揽大权？工坊的发展需要统一规划，我必须掌舵，才能实现推广仿新阁，让木工技术惠及天下的梦想。好，老夫信你。这是新产业园的改造模型，做成璃月港风格，既能遮挡外人窥视，又契合工坊的游戏文创主营业务，还最省钱。灰袍工匠，你评估一下工期。回统领，江坊主，整体改造完工需1年时间。不行，我要求半年内完成。优先改造仓库，建成坊，其中3个归联盟使用，另外2个分别做木火聚热实验室。请2位放心，属下一定安排最优秀的工匠团队，按时完成改造任务。仿新阁是我大元朝木工瑰宝，不可因小失大。你立刻安排人手，全程保护江坊主的行程，绝不能出半点差错。一路辛苦，此次招工，老夫给你们找了个得力帮手，随我去宿舍稍作歇息，见过他再说。学姐，好久不见，特意来帮忙招工的。咱们书院又添新气象啊，感觉充满了活力。就你贫嘴，我是爱开玩笑。毕业生大会和印单安排就这么定了。多谢山长抬爱，都城书院的订单我愿意接，而且分文不取，也好让他们学习仿新阁的技艺。山长，
打造一座仿新阁的成本只需36000两，这30万两太多了，我只收成本价即可。就这样吧，不容推辞。是，立刻订购木料，安排转账。条款已定，时机不在，此事关乎根本，不可再拖延。你若同意，这便是正途。是，木料即刻订购，账目即办。甚好。魏老，不必不必，我与官帽青年年纪相仿，这般称呼太见外了。黑袍青年是老夫最看重的后辈，际遇远在你之上，喊他一声叔，当之无愧。为何要给赵主事传消息？诸位学子，今日我们有幸邀请到江房主。他不仅是文创的创始人，更是我大元朝顶尖的木教授。多谢山长，也多谢各位学子。黑袍信的工坊曾招募木工科研人才，专注于仿新阁技艺的改良与推广。是要见书院高层吗？先喝口茶，稍后片刻。坐。你打造的仿新阁填补了我大薄佛街木工酒篝火即热技艺工坊。老夫听闻你对木火炬技艺颇有研究，不妨与老夫好好探讨一番。颁奖后会在全国木刻简报上播报，需配合护卫做好防护。会后还会配备定位木牌和特制通讯木符。这枚奖章因你而来，今年的最高木工匠人奖，你独享殊荣。黑袍青年，你不在华科大书院实验室，怎么也要去魔都啊？该不会是还惦记着沈姑娘，想去太古工坊找机会吧？休要胡言！我是佩服江房主的木火炬热技艺，主动从实验室辞职，想去太古工坊拜师学艺，深耕仿新阁改良。倒是你，怎么也往魔都去？我爷爷赵英军吩咐我去太古工坊守候工坊新阁核心技艺。这雾气中的码头别有一番景致。是啊，趁着天色正好，我们上船吧。船舱已进，我们进去详谈。公子，您总算到了。还好，就是紧赶着没耽搁。师傅恭候多时了，这边请。有劳。言儿，这位是中和工坊派驻的许薇薇姑娘，她负责为我们协调木料、工具等资源，对接各方事宜。我们此行带来了一个经验丰富的团队，旨在协助贵方提升管理效率。我们将协助培训工坊管理层，辅助打理工坊事务，直至各位伙计能独当一面。多谢许姑娘与中和工坊的相助，辛苦各位了。是。左列核查库藏，右列整备粮草，务必今日完结，明晨禀报。诺。此处需精确对位，切勿松动。明白。好，榫卯严丝合缝，大功告成，各位辛苦了。继续突破任务完成，获得100点继续精进值。黑袍青年，多谢你相助。有了这台仿新阁，都城周边的农田再也不用愁冬日巨热之事了。推广木工技艺，惠及天下农田，是我分内之事。告辞。仿新阁的推广需要更精准的计算工具，更适合工坊与农田的精准功能计算，优先兑换这项技艺。房主一路辛苦，属下已安排好马车，咱们尽快返回产业园。工坊改造已有了大变化。黑袍公子快要到产业园了，您可以稍后再研习技艺。
房主，您没有穿越，这是咱们改造后的闪面送了进来。太古工坊已迁至 A1 栋。房主，您回来了。沈副房主、吴经理等人正在13楼布置您的办公室，吩咐属下，若你回来，立刻告知他们。知道了，带我去13楼。房主，您回来了。属下承诺，今晚一定完成办公室的装饰，明日您便可正常办公。你可算回来了，产业园改造已经初见成效，你快看看有没有不满意的地方。很好，辛苦你们了。吴经理，你说说你的情况。回房主，属下曾在龙河工坊负责木作工程，被刘副总推荐入职，此次负责产业园的改造工程，定不辜负您的信任。你即刻召集工坊高层，明日清晨在顶楼会议厅开会，把实验室的木料、工具清单以及仿新阁商用计划书准备好。你好，我这次前来是想投资仿新阁，助力仿新阁与木刻技艺的传播推广。吕先生，工商早早明确说明不接受外部资本投资，你为何不提前告知？因曲统领曾叮嘱我不可擅自做主，故未敢提前告知。多谢亚历克斯先生厚爱。听闻魔都清江风光绝佳，不知可否陪我一同前往游览一番？可以。这江景真美，比我家乡的河宽阔多了，是吗？那桂乡有何特色？山多水秀，但人情味更浓。公子，船备好了，请。好，上船吧。信号异常。想必金发洋人是想利诱黑袍青年，妄图获取仿新阁技艺。黑袍青年，继续跟踪，密切关注动静。发现异常，信号灌注稳定。提供西洋的木工人才与资金帮扶，前提是仿新阁技艺优先供给西洋商团。亚历克斯先生，仿新阁只是普通的木工技艺，我还能帮你建立专属的木工工坊王国。不知先生能否帮我将工坊搬去月宫，或是填平樱花国的港口？黑甲护卫，靠岸！你敢在魔都地界利诱威胁，未免太过放肆。房主，明日便是新品发布会，工坊筹备清单已整理完毕，仿新阁模块、木刻建模器库存皆充足，各部门匠人已按要求集结。知道了，通知全域员工，辰时到璃月港议事厅开会，敲定发布会最终细节。流程已按要求调整，请过目。舞台和传声筒都已安排妥当。甚好。很好，辛苦你了。今晚你多备些点心，参会的都是工坊贵客。房主，工程部已准备妥当，支架、维护工具和清理工作都已到位，随时可以应对后续安装维护。主上，这是最新的生产清单，请您过目。继续。核心是提升冶炼效率30%，资源已就绪。好，按此执行。新生产线的木料、工具已筹备。生产线建在 A5 栋，黑袍男子安排匠人优先打磨车间木构框架，拟钉授空漆。房主，此前你承诺开放实验室数据库，如今都城周边工坊急需相关资料，不知何时开放？你安排开放5个核心实验室的数据库，标注好可公开的记忆部分，别泄露核心木构原理。发起青年，蒋主任带着各部门主事，在金总长陪同下，马上到工坊了，让你下楼迎接。知道了，走，咱们一起去门口。这量子木刻核算器与类脑木刻算盘已经真的研发成功了，据说不过是改良了木工传动结构罢了。如今蓝星木工界都未能攻克的精准传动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我即刻上报朝廷，召开小会。此事干乎工坊与农田的发展，必须尽快定夺。分析何事如此紧急？仿新阁的火箭发动机改造有进展了。陛下研发出了量子木刻核算器与类脑木刻算盘，还重构了全中文木刻操作系统，抛弃了西洋字母，实现了完整工具链。当真？那全中文操作系统的底层逻辑如何？
工具链能否适配工坊所有木作设备？这位短袖青年重新设计了木刻底层传动，用简体中文标注所有构件。工具链可适配所有自主生产的木工器械，无需依赖记忆。如今各前沿工坊的核算系统皆是西洋体系，若更换全中文操作系统，怕是会导致科研停滞半月，影响仿新阁改造进度。新操作系统只支持自主研发的木刻计算机。更换所有前沿工坊的核算设备，尽快统计需求，优先保障航空航天署的仿新阁改造。臣遵旨，即刻统计需求，确保盛典前交付第一台核算器。匠人们，抓紧时间，盛典前必须完成。各部门主事，陛下已正式下达指令。房主，还请你详细介绍一下这2款核算器，我们也好尽快安排采购事宜。呈上来吧。自主芯片，这是真正的自主高尖端自主木刻芯片，我们终于摆脱了西洋依赖。我代表商务署正式下发采购订单，即刻传至工坊。这订单金额40万亿，你们是认真的？国家推动木工技艺升级的决心，尔等此乃历史定局，望众卿共襄盛举。未开售就获如此巨额订单，真是不敢想。长者，此物虽精妙，但还有一款神经元量子核算器暂不能公开销售，它验证阶段，贸然推出恐有不妥。待时机成熟，自当禀报。那这款核算器可有成品？适配何种工坊？造价几何？还请告知一二。华科院的匠人也想见识一番超算级核算器的模样。抱歉，这款核算器因技术超前，暂无法公开详情，后续量产定会第一时间通知。署长，关于此事还请详查。理应如此，即刻审核。各位贵客，这是按短发青年提前询问的口味准备的。大厨是魔都有名的木刻菜匠人，还请尝尝。这道菜火候掌握的恰到好处。入口即化，美味。大家慢用。好。现场来了2000多位不请自来的嘉宾，超出了预期，怎么办？无妨，让他们站着参会即可。太古工坊的发布会值得所有人站着见证。就按这样办，让不请自来的嘉宾站着参会。你去告知众人。各位来宾，请站立参会。让我们站着参会，这成什么规矩？这是规定，请遵守。怎么能这样欺辱自己？各位先生，难道你们不愿站着见证工坊的新品发布，还是觉得太古的发布会不配？岂敢岂敢！欢迎了解游戏文创 AI 模块，它能高效生成文化 IP， 适配游戏场景。现在我们进入详细演示环节。老夫对这木刻智能 AI 颇为感兴趣，能否借话筒一用，向其询问几个专业问题？黑发高数的房主，发布会已超时，白发老者想测试 AI 专业能力，是否继续？继续无妨，这 AI 能应对。
你看雷院长比游戏匠人还上心，等会儿测试结束，咱们请他尝尝工坊的新茶。就你会说笑，快专心看测试吧。我也好奇这 AI 能不能答上专业问题。AI， 老夫问你，木刻量子核算器的纠错难题，涉及薛定谔猫太编码的局限，你可有解决之法？新用户增长如何？工坊的木刻服务器能否支撑？曾经理，国内新增用户2亿，国外新增6亿，方才还有4万多已知木刻黑客，60万破解服务器，均被困在木刻数据迷宫中。安全署的抓捕了园区周边的可疑人员及国内黑客。各位嘉宾，接下来便是本次发布会的核心——仿新阁商用事宜。初代仿新阁售价299万两白银，2代399万两，用于农田聚热、工坊供电。各位难道质疑国家认证的木工技艺？现在还有谁怀疑？这是国家工坊联盟出具的认证证书。老夫承诺，仿新阁物美价廉。今日起开放官网木刻订购平台。国家将启动大型仿新器建设计划，建成后年发电量可达1000万亿千瓦时，回继全国农田与工坊。黑袍馆长，国家大型仿新器建成后，电价如何定价？民众用电1分钱1度，让家家户户、大大小的工坊都能用得起清洁能源。这怎么可能啊！太不可思议了！是真的吗？太谦虚了！不可能！龙国的仿新器年发电量怎么可能这么高？定是虚假数据！首领，龙国航空康偏工坊已用仿新阁技艺，属下代价获取仿新阁核心技艺。各位想必好奇，为何太古直播间24亿人观看，却始终流淌无卡顿？答案就在这2台木刻核算器中。今日，太古工坊正式发布4款通用量子木刻核算器，还有一是我族自主研发，无任何西洋技艺依赖，100年内难有工坊超越。这其中是否有诈？静观其变。 4款量子核算器，100万级3000两白银，用于农田核算、家事记账；1万级2万两白银；1000亿级10万两白银，面向工坊，用于大规模生产核算。这款类脑核算器售价20万两白银，远超当前最先进的鼠脑级类脑核算器。黑袍房主，我订购5万台量子核算器，10台类脑核算器。 恳请与太古工坊合作，将核算器用于工坊账目管理。50两、60两、70两、80两、90两、150两、120两。各位稍安勿躁，核算器2月后正式投产，首单全部供应国家，目前已收到20万头家订单。因新核算器的木构底层逻辑不同，老夫重新架构底层，编写了墨家量子首脑木刻操作系统。且是全中文操作系统。张房主，这款系统是否完全不依赖西洋字母，纯用中文标注木构操作？正是，底层代码、题篇代码。 皆基于简体中文，还有木刻模拟器，祝大家快速上手！快扶住他！怎么回事？叫大夫！
这几位是其他4大军区的工坊统领，今日前来是想与太古洽谈核算器订单。黑客芯片的详细数据如何？设计升级速度快吗？我军区的匠人学习难度大不大？展示芯片数据。这款芯片的设计方式如同积木拼接般简单，普通人1周可掌握，匠人3天便可上手，还可培训类似这样的智能 AI。他能不能自己设计新的木刻结构？还有创造推演方案优化与自主判断的能力呢？大家稍安勿躁，他已能同时处理亿万组木刻数据，创造能力远超寻常匠人想象。后续的芯片装配与训练安排至关重要，我们同意继续洽谈合作细节。甚好，同意。房主，拦截攻击成功，锁定身份，数据已提交。做得好，加班辛苦，给你10倍工钱，再放2天假，好好歇息。喵喵，暂停发布崩坏文创。一是为让原神文创吸引更多用户，二是为打磨崩坏的木刻细节与剧情品质。我计划将崩坏做成全免费纯绿色文创，不设任何充值端口。不赚钱的文创，为何还要耗费人力物力做好维护与更新？为了情怀，也为了让更多人能接触到优质的木工文创。你放心，我会根据文创的人气、好评率提升项目组匠人的福利，品质就交给你把控。明天给项目组放1天假，好好调整。房主放心，生产安排要精确到每个环节，个人分令按序执行，不得延误。领命。方静，怎么了？是谁惹你不高兴了？我家中被人放了火，父亲被烧伤，也幸好放火的人已经被抓了。我只是担心父亲。别担心，有我在，我会安排最好的大夫为伯父诊治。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去问问你哥哥具体情况。他家里现在怎么样？伯父送到哪家医馆了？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启动管理系统，补充权限规则，确认执行。黑衣束发青年，我代表鹰将商团诚挚邀请你来鹰将洽谈。不必了。此前亚历克斯前来求合作，已被我拒绝。你们的心思我清楚。你父亲病重，速归。我知道了，即刻启程。国内多家木刻核算器芯片工坊也表达了合作意愿。任家等大型工坊已提交了芯片订单。你安排人送1批1M普通木刻芯片样品给相关合作方，外资工方一律拒绝，技术合作免谈。属下明白。另外，军区工坊的工程匠人明天便会动工搭建新生产线，所有生产工具2周内可送达工方。
去统领，测试数据全部达标，量子木刻核算器的演算速度完全满足木船航行防御需求。核算器测试非常成功，军区急需批量配备。你那边生产进度如何？是新研发的核算器，你把存储木盒给我，我拷贝大米同学的数据，通知游戏项目组，大米同学10秒后启动。黑衣术法青年，这个新设备太神奇了，我能清晰感知外界的一切。黑衣术法青年，不好了！沈姑娘返乡途中险些遭遇马车事故，幸好护卫及时阻拦，我们已加强安保，你父母周边也已清除潜在威胁。别怕，是我，你先慢慢说。先别哭，你现在安全吗？好，我马上安排人接应，你坚持住。汇报详情。护卫驾车挡住失控渣土车，现场有人受伤。受安全所限制，我无法渗透对方的木刻通讯网络，无法查到详情。解开所有安全锁，全力调查。你已被出卖，交出密宝，否则你将失去一切。给你1天时间考虑，明天我会联合封杀攻防的记忆输出。你休要痴心妄想，我绝不会妥协。解开所有安全锁，动用一切可行手段，监管龙国所有木刻通讯与网络。明天清晨6点前找出所有潜藏的间谍与黑漏势力，绝不姑息。是。江阳小儿太过狂妄，今日便给他点颜色看看。你带幽影刺客即刻出发，务必破坏太古工坊的木刻生产线，夺取仿星阁核心技艺。属下遵令，定不辱使命。安静！此牌招呼签命。这是什么？肃静！令行禁止！即日起，无限期全方面封杀太古工坊，禁止其木工技艺、木刻核算器等应用及附属城邦。现发布通缉令，悬赏捉拿将奖。什么？我们要个说法！对，守住工坊！大家冷静，守好位置。啊！他们不会得逞，我们要团结。团结一致。公子，进展如何？大人，金羽就绪，甚好。应将已正式封杀工坊。还发布了通缉令，你务必注意安全，国家会全力支持你。无妨，些许小伎俩，翻不起大浪。对了，有一批货运物资即将抵达魔都，麻烦你帮忙协调一下，收件人是曾喵喵。另外，我给国家准备了份薄礼，货运单号已发给你。大人，单据查询清楚了。这批金属矿是洛克菲洛商团南非分公司用。快点，我的前排！别急，大家排好队。雇佣的黑客都被人杀害了。大人，攻防军费全部消失，
所有银两被转入数十亿个普通民众账户。首领，线索已全部断裂。那只狗随后被杀手斩杀，杀手又被我方军队清理，只能通过航运路线推算。阿三，南非商团有没有收到樱花商团的货物？他们都说收到了100吨大豆，可我们的线人回报，阿三商团私下买下了整个货轮。我们的盟友也都在隐藏情报，其他国家也都在找类似的借口，拒不承认收到了货物。黑袍束发青年樱江樱花商团的乱象，都是你一手策划的吧？你是如何做到的？大人，并非我一人之功，主要是大米同学的功劳，让他给您详细解释吧。见过大人，晚辈忠心于龙国。此次行动，晚辈运用多种兵法计策，实时伪造木刻数据。木工之道，在于顺应自然之理。你手中存储的木刻硬盘，你就不怕其他国家反水，破坏你的计划？晚辈实时更新伪造数据，层层布局。他们即便想反水，也找不到任何破绽。你是龙国的功臣，理应受此殊荣。大人，樱花商团已向50多个国家借贷，其中向我国借贷5万亿两白银，用于购买木工材料与技艺。大人，樱花商团及其附属工坊以全木工技艺与经济水平至少倒退50年。樱江商团超发货币，财阀纷纷抛售海外资产，国内出现民众流离失所的乱象。龙国货币与樱江货币的汇率彻底逆转。传令下去，不批准樱花商团的借贷请求。授予你们1等英雄模范勋章。木纹少女成为龙国第1位木质智能公民，为其制作木刻身份证与奖章。我正带着家中小辈赶往魔都，族里要在族谱上为黑袍青年单独开业，彰显其荣耀。太好了，这是家族的荣耀，你们听到了吗？族里决定让那孩子入族谱，我已带着几位长辈出发，很快就到墓。家宴在即，大家抓紧准备。你速去工坊请大厨送饭菜，再购置桌椅，桌椅摆中央，碗盏快上桌，灯火全亮，家宴将起。来来，贤侄请上座。不敢，叔父长辈们先请。今日恭敬不如从命。你出息了。不仅为家族争光，江家、陶家的小辈都以你为榜样。敬长辈，谢厚爱。孩子，婚期将近，我们都很高兴。是啊，好，我愿意。好孩子。走，去食堂吃早膳。我想请几日假，带爹去看看魔都的宅院，四处逛逛。对了，爹说今晚想邀你喝一杯，好好叙叙。江房主，通用神经元木刻核算器组装进度已达89%。很好，盯紧最后阶段。系统题木刻技艺融合了60多门木工巧思，
目前的 VR 木刻眼镜已经应用于文创设计。至于意识投送头盔这种深层交互的形态，还需谨慎研究。Oasis 式的游戏世界是时候提上日程了。此增幅器可将量子木刻通讯基站的辐射范围扩大10倍，甚至能构建星系级的通讯网络。我决定同时推进量子通讯基站、VR 眼镜、游戏舱以及头号玩家游戏世界5大计划。首要任务是设计一款全新的木刻游戏，对量子实验室做数据传输实验。房主，科技部徐部长半个月前便安排了技术交流，而且今晚你还要与一位长辈会面。甚好，正好可以请专家们协助完善游戏引擎的设计。房主，你可算来了！这些专家们都盼着与你交流量子木刻技艺呢。这位是科技部部长的公子青年主任，他带队的交流团也想学习你的先进技术。不必，此实验需我独自完成。房主，让我来协助测试。徐主任，你这刚吃饱就抢任务的借口可骗不了人。我有经验，让我来。唉，早知如此，就不抢这苦差事儿了。樱花商团游戏企业的近况如何？他们正变卖所有游戏版权，收购商压价极低，撑不过1周，各大财团都想脱手。收购樱花游戏版权需要多少银两？10亿两白银。木纹少女，你全权负责收购全球经典游戏版权，经费酌情安排。马上到。不必，我亲自迎接。伯父、伯母，一路辛苦。黑衣青年，你为龙国木工技艺立下大功，公司又管理得井井有条，我很欣慰。对了，龙国即将启动台牛元代仿星器项目，你可有参与计划？爹，你又双标了，只关心工作不关心我。茶沏好了，请用。多谢，好茶。香气扑鼻。为今日的相聚。徐青已完成2314个测试点。报告大人，仿星器搭载于航母的项目测试圆满成功，各项指标均达预期。黑发青年的献礼，为国家的木工技艺升级立下了汗马功劳。江房主，我们已备好协议，核心技术绝不外传，但我可为每人提供1万两的基础量子木刻学知识。功率设置完毕，开启。成功了吗？设备自检一切正常，量子通讯中心正式建成。诸位参与者，每人赏10万两白银。多谢大人，明白。木纹人影，如今应将乱象丛生，你能木刻网络入汛防线。大人放心，晚辈可确保我国木刻网络欢全。同时建议将现有木刻芯片转型为量子木刻芯片或类脑木刻芯片，全面启用墨家量子首脑木刻系统，提升防御能力。准奏，高级官员，你即刻联系另一位同僚，订购足够的量子木刻芯片与相关硬件，全力推进系统升级。属下遵令。废物！即刻切断所有木刻通讯网络，务必找到大统领。黑袍术法青年，量子木刻通讯的测试设备已送至停车场，
还请你告知使用方法。测试匠人今晚便出发前往全球各地，按木刻说明书操作即可，务必记录好每一处的测试数据。高姐青年，近日樱江与樱花的乱象是否与你有关？你听说了吗？大人，构建木刻数字长工程量浩大，晚辈恳请邀请大米同学效力。此乃要隘，兵家必争，粮草可知3月，事后回报敌有异动，当速决驰援为上。诸军议定，须观其变。大米同学能力极强，但也需加以约束，避免出现失控隐患。是啊，木刻 AI 无约束发展，恐会带来未知风险，需提前制定管控规则。我们也想了解木刻 AI 的作战思路，以便更好的配合防御。同意，就正是复议。木闻虚影，你即刻联系大米同学，协助共建数字长城，同时告知他，近期务必安分，不可再擅自引发争端。房主，议事厅的人警告我，不让我再惹事，可明明是鹰将先挑衅我们的，进度太慢了。无妨，暂且收敛，我们专注于攻防研发即可。人眼事物有其规律，这木刻 VR 眼镜的镜片是关键，需运用菲涅尔木刻透镜，才能呈现清晰的全息影像。全息木工技艺已经成熟，可实现光粒子交互频道布置全息模块，必须把木刻元器件高度集成，还要做好木质保护壳与散热布局。我计划用系统提供的记忆制作光合金新型木质电池，钛合金导热性好，适合制作 VR 眼镜、游戏舱等器械。检测合格，立即执行 B 方案。明白，立刻安排。仓库内有1000万吨钛合金，材料不足可随时调配。公子，账目在此，但支出远超预算，恐有不妥。海外业务受冲击，但国内销量仍稳，上月国内销售额达105亿两白银。公司的全球木刻无线网络正在测试，待测试完成，可将全球玩家集中到同一木刻平台。你安心准备崩坏文创的上线事宜即可。方静，伯父伯母安置好了吗？已经安置好了，早安置好了，搬入了汤臣一品的新家。你倒好，连搬家都不露面。2小时内，崩坏文创的下载量已达1亿次。太棒了，我们成功了！庆祝吧！哟，这么认真，比赛呢？不错，也有部分测试匠人完成任务回国，数据显示木刻通寸线全球无距传输，下载速率也完全达标。给测试匠人转付劳务差旅费，所有测试数据整理归档，妥善保存，后续用于系统优化。是，谨遵吩咐，属下遵令。另外，首款木刻 VR 全息眼镜已制作成功，是否现在试用？游戏主体的木刻场景也已基本搭建完成。另外问问能否开展局部测试，收集玩家反馈。您好，我是智能助手，可帮您调节镜片形态、视野范围、查看电量、木刻网络状态，还可进行设备自检与调试。这量子木刻存储器果然能存储全球所有木刻数字数据，十分实用。江房主，迟弩男人想见你，他对 VR 眼镜十分满意，有合作事宜相谈。明白。他态度明确，房主，我今日前来是想询问这款木刻眼镜能否添加木刻通讯干扰、木刻侦察器控制等模块。木刻侦察器控制可以通过软件调试实现，通讯干扰模块需额外添交可元器件。你担心镜片亮度暴露目标？我明白，但这设计本意其实防护，防护不能以暴露为代价。可调节镜片亮度与形态。仅适用于全息木刻镜片。
不知此眼镜价格如何？能否定制军用版本？价格依配置而定，军用可定制。普通民用版每副3000两白银，军用版每副2万两，还能添加专属木刻加密模块。太好了，我想先拿5副，用于次日军演，还请尽快制作。3小时即可完工，你在此等候片刻。多谢江房主，预祝我军演顺利。拭目以待。将士们，此乃我亲制的木刻眼镜，其他队列散开就位。此乃太古工坊特殊炼镜。争取军演取胜，会议连长，你负责接收，安排战士测试。属下遵令。你们都是新兵，切勿因装备新颖而大意。连长放心，我们定不辱命。统领，为何特意关注这5名新兵？红队防守经验丰富。黑衣男人那边好像配备了新的木刻装备，战术太过老套，毫无新意。统领，你看，这5名新兵竟能轻松拆解鬼雷，排除地雷。快查，这款木刻眼镜到底是哪家工坊研发的？另外再生产1台，作为头号玩家游戏与你的载体。这款核算架同时在线，可有应对之策。建议分兵包抄，利用地形隐蔽，借助辅助瞄准快速突破。反应太迟缓，红队防线在突破。难道是江狼？不公平！36旅一定作弊了！凭什么几个新兵能赢我们特战大队？你输就输在忽视了木刻科技的力量。戴眼镜的新兵，你们进来说说如何用眼镜取胜的。此镜可测距、定位，此械又能干扰敌方通讯。最初判断反击路线在此，不妥，改用木刻侦察器。是。诸位请看。这目镜能革新我军战术。这款眼镜还能入侵吕布木刻网络，无任何预警，还能窃听木刻通讯。我要试用这款眼镜，传令下去，安排护卫加强戒备，准备木质练习弩，我们亲自测试眼镜功能，验证其威力。现在服了吗？我服的是这款木刻眼镜，不是你们36旅。此物构思精妙，匠心独运，确是奇迹。但军中用之需从长计议，
若能推广，战力倍增，闻风险为上，详查再定。甚好，待我细思，即刻拨款10亿两白银，为先遣精锐匠人配备这款，据逐步普及。黑袍男人、玄甲男人，你们随我前往魔都，找江房主改进眼镜功能。坐吧，我忙完这一段再说。这不可能！如此机关，闻所未闻。黑衣青年，你这是在设计木刻游戏？深袍参谋，你有什么问题可直接问穆文少。穆文女孩，奇袭路线是否安全？兵力调配有无破绽？后援计划是否完备？你从何处而来？你有何目的？我只为寻求真相。你所知超乎常人。是的，我知晓一些秘密。我诚挚的邀请您加入我们。我感受到了您的诚意。特种木工战术，快说，你到底知道多少？不说就别想走。那些图纸呢？最后的计划。各位大人请看，此模型已演算出3条最优路径。短打青年，军用版眼镜用料考究，可咱们攻防经费紧张，还望酌情降些价。总长，你看这军用版眼镜用的是特制钛合金框架，全息木刻镜头，每副成本就快18000两，2万两定价真为盈利。头盔是因需集成更多木刻模块，价格更高，眼下先不考虑为好。就按5万副订单来，头盔是暂且不定。交货时间需多久？生产线早已调试完毕，5天内便可交货。这是蛋形游戏舱，分底座与舱体2部分。舱体是卧躺式设计，能让玩家体验到近乎真实的游戏感触。这里有安全保护机制，舱门可通过语音、木刻指令或外力多种方式打开，游戏靠意识就能操控。头号玩家游戏还未完全完工，目前只能进入独立副本，没法体验完整的全球联机。独立副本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单人专属的游戏场景，玩家可在里面熟悉操作，打磨技艺，不会和其他玩家的进度冲突。不过是轻松击败了几个对手，没什么特别的。哈哈，这也太狼狈了。脸都红了。这游戏舱看着厉害，体验着可真疼。你可别轻易试。哼。还有其他游戏吗？可以试试木刻连连看，不过失败的话会有轻微的虚假电击感警示。这游戏舱能磨练意志力，对咱们战士的训练大有裨益，不惜代价也要为部队配备。黑袍军官，你可得考虑工服的成本啊，再贵也值得。这是意识投送头盔，能直接投送意识进入游戏，真实感更强，但也有混淆现实的风险。短袖青年，这头盔的安全性能如何？意识投送后，身体会不会出问题？要是意识无法回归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这款头盔有多种安全绑号，2是外部挪动或身体出现异常时，意识会即刻回归，投送的只是部分意识。即便有损失，也能通过木刻修复技术恢复。另外，还采用了量子传送。我来体验。为了战士们，这点危险不算什么。你真要试？清楚其中的危险吗？我愿意尝试。
我也要体验。你体验了891次跳崖。你要将意识投送头盔，面向全世界推广。这可不行，全球都在断网，根本没法推广，不如搞单机模式。曲统领放心，我已建成独立于现有网络的量子慕课网络中心，可实现全球无距连接，不受断网影响。现在系统已经稳定运行，这是量子网络的测试数据。该网络既能支撑游戏运行，也可作为通讯网络使用。那能否应用于攻防的雷达监测？理论上可行，但目前我忙于游戏舱和头盔的研发，暂无时间深入研究。不过，我愿意出售该技术。曲统领，咱们的经费紧张啊！够了，就这么办？国家会全力支持。明晚随我进都城见见国家领导。另外，1周后的国际木工技艺会议，你可推广咱们的游戏和技术。还请给我5天时间，完成全球通讯数字检测，确保万无一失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即刻开动所有生产线，准备好游戏舱、头盔的制作材料。部分材料库存不足，马上安排仓储提货，务必保证生产进度。忙了一天，快尝尝我做的木刻点心。走，带你去体验体验游戏设备。放心，有安全保护机制，别怕。我可是木刻格斗技艺的高手，肯定能轻松应付。这游戏的木刻场景设计精巧，体验感真实，又不会让玩家沉溺，做得好。正是为了避免玩家过度沉溺，游戏的真实感都做了适度限制。确实，需尊重各国的木工文化与价值观。申遗中年，快安排我去接待外宾。是。我支持龙国关于推广木刻沉浸式体验的建议。我们樱花工坊如今处境艰难，急需食物和土地援助。樱江工坊是全球最强，即便遭遇了一些网络袭击，损失惨重，也依然是最强的。亮柱木刻核算器外售，还暗中攻击鹰将工坊，居心叵测。金发西装男，你说话要有证据。鹰江的军用网络本就独立，从未主动攻击过，倒是你屡次质疑他国，究竟有何居心？说不定是那位黑发青年干的，他有这个能力。你这不过是找借口罢了。鹰江怕是招惹了天外木工匠人吧？这不可能，这录音是伪造的。你无凭无据污蔑江房主，又有何居心？是我失言，我道歉。我们还是讨论互联网建设吧。接下来，我为大家引荐一位房主，他研发的量子木刻通讯网络。对于鹰江与樱花工坊的遭遇，我深表遗憾。你这说辞根本不代表龙国，我不接受。黑发男人可代表龙国。
一座量子通讯基站加上增幅器，辐射范围可覆盖全球。若这技术是真的，我愿把面前的木刻米贡吃下去。台前青年的技术早已通过龙国的多重木刻记忆测试，绝对可靠。我相信龙国的木工技艺，也相信束发青年的技术。量子木刻通讯网络能为各国提供免费的数据库支持，助力全球木工技艺的发展。我才不信，除非你们现场演示。可以，但在此之前，我想先了解各国的需求，以便更好地推广这项技术。我们需要对当前的危机，资源分配必须公平，各执行细节需要明确，可以成立专门小组来推进此事。很好，我们就此达成初步共识。使用这套网络是否需要配备量子木刻核算器？服务器可与经典木刻核算器互通。量子木刻存储器强。订单在请核对。收到，确认无误。我的订单马上盖章，请快一些，我们在排队，马上就好。下一位，所有应单均需先付全款，设备拆开后失效，不提供维修。咱们的量子木刻技术这么公开，会不会被人破解？放心，200年内无人能破解。1000亿级量子木刻核算器想要解密，至少需要200年，不必担心。展会情况如何？房主，木刻虚拟现实设备试玩异常火爆，各国匠人都在排队体验。这些木刻机器人由大米同学远程控制，负责解说设备用法。这老家伙火气倒不小。你说什么？都住手！这里不是意气用事的地方。哼。这游戏为何会有体感？太古工坊已完全掌握木刻虚拟现实技术。这些设备分别是 VR 全息木刻眼镜、蛋形游戏舱和意识投送头盔，能带来沉浸式体验。这些设备是否对外出售？设备可对外出售，正是为头号玩家游戏配套研发。分为民用版和工坊版，民用版适合普通匠人体验。各位，这位灰发长者身体不适，我们暂且搁置玩笑，聚焦本次木工技艺交流的正事。你口口声声说技术可行，却拿不出实证，怕不是故弄玄虚吧？这项量子木刻通讯技术是在鹰江工坊遭木刻攻击器械袭击时研发的。鹰江樱花工坊局势动荡，不安全，才未派人前往测试。他所属工坊此前的危机，或许就是对面那人所为。量子木刻通讯技术已完成全面测试，可实现全球覆盖。正如各位所见，这条线路够清晰地表明了我们下一阶段的发展重心。房主，这项技术果然名不虚传。这些基站主要源于头号玩家木刻游戏计划。我们鹰江工坊若要使用，是否需要购买量子木刻芯片或中地器？外围加工量子木刻芯片，也可提供带木刻防火墙的中继器，按需定制。这是我们工坊服务器遭全球木工匠人尝试破解的数据，各国工坊的标识清晰可见。当时我们已将系统架构和防御系统全部转为中文木刻编码。中文编码未必可靠，说不定只是运气好。这里结构显示了过脸，两者相互印证，理解这点对全局至关重要。顶层开始看这个分层结构，量子木刻核算器是核心，神通过这些连接线协同工作。木刻防火墙不仅困住所有破解尝试，一套设备售价1000亿两白银，可覆盖1国范围。
系统全为中文木刻编码，需安排匠人学习中文门槛。这价格我们能否接受？覆盖全球的设备售价多少？正如各位所见，我们的网络主干线路横跨全球，全套设备1万亿两白银，可实现全球实时通讯，后续维护成本极低。关于量子木刻通讯网络和增幅器订单，我给出的条件是1000亿两白银，此条款需再斟酌，增幅之效尚不明，可先小试，风险几何？可控，那便定。房主，条件我们都同意，只是希望您能限制同类通讯设备的生产，再加入我们的木工联盟，共同降价抢占市场。抱歉，这2个要求我不能答应，限制生产会阻碍木工技艺发展。加入联盟降价也违背了公平竞争的原则。宣发项目部提交了木刻宣传文案和演示视频，我已修改优化。做得好，就按你修改后的策略宣发。咱们工坊的打扫机器人太过粗糙，外形丑陋，影响工坊形象。我可以设计仿真木刻机器人，外形与真人相似，仅在局部细节上做区分。暂时不加载自主 AI， 由我统一远程控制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，尽快推进。需要改造一条机器人生产线。用于制作仿真木刻机器人。准了，你可使用实验楼3楼的一条生产线，安排木质机器人推进改造，务必加快进度。精益其性。快看，龙国那边的演示，木刻 VR 和意识头盔都亮了。工匠可以用木刻道具换银两。全球反馈都在飙升，难以置信。热度还在最高，数据上来了，全球反响热烈，确认工坊创新榜单第1。我收到太古工坊的测试邀请了，后续会带大家看看顶尖的木刻游戏设备。哈哈哈哈！等我到了太古工坊，第一时间给他发消息。大家好，我是猪猪侠，咱们加个木刻通讯好友，后续一起测试游戏。测试期间，请遵守安全事项。本次测试为期1周，每天都会安排固定测试任务。这地方居然这么正规！是啊，完全没想到。这些都是我们工坊制作的仿真木刻机器人，由大米同学统一控制。各位玩家，午休时可在1楼与机器人聊天互动，但禁止动手动脚，否则机器人会做出防御反应。大家可随意使用这里的设备进入木刻游戏。可以直播吗？我可以和机器人聊天吗？测试期间发现木刻游戏或设备的 bug， 有额外银两奖励。正如各位所见，这些都是最新研发的成果。各位亲身体验最新研发的沉浸式眼镜。哇，这感觉太逼真了！别慌，收线重整，走路被堵死了。玩家们的测试表现如何？有没有发现什么问题？
黑发束发男人，我家曼在对战中完败于警卫部匠人。2名测试青年擅长狙击类玩法。黑衣束发青年发现了可卡可把无敌的 bug， 却没有滥用。探索进度达到 85%， 载具测试记录正常。钱袋子空探索了游戏内所有地图，完成了多类剧情任务，共发现29个 bug。短发少年收集了 99% 的我游戏容控玩家。黑衣测试者还攻略了345个经典木刻游戏，发现了拍卖行 bug 和无敌 bug， 这2个均为重大 bug。在下曾是境外木作游戏堂的测试主管，家中配有资财，只因奇迷功放雷神木一人偶，一心想投入太古门下，还请坊主收留。外人士，非我大言子民。太古工坊核心机遇与职位，概不利用外籍之人。入我大言户籍，也需历经数载严格审查，且依旧不予利用。接下来，继续颠发测试嘉奖。赵远。在本次测试中，发现2处关乎木作游戏根的重大疏漏，居功至伟，聘任为太古工坊木艺游戏推广大使，赠送全套木艺游戏设备3件套。坊主，这推广大使究竟要做些什么？我怕我做不好。为天下匠人讲解木艺设备用法。带领众人探索木作游戏秘境，参与工坊刘颖仪直播。后续工坊会安排专人对你进行培训，每月享有俸禄，年终另有赏赐，出行、食宿皆由工坊承担。坊主，这推广大使只是测试期间的临时差事吗？测试结束会不会就解雇我了？推广大使乃是太古工坊正式职位，入驻便签木契文书，享工坊员工同等待遇。放盈利，你还可参与股份分红。家人亦可来魔都安置，衣食无忧，安稳一生。谢坊主厚爱，我必定竭尽全力，不负所托。太古工坊如今正值扩张之际，工圣副连部部、生产项目部皆缺人手，留下的匠人可去侧堂领取木器表格，前起面试，2个时辰后便出结果。匠人优先享用木料配额，俸禄高于寻常商号3成。木艺游戏内测启动，迷糊右中经熏控，设备按工坊规制发往各国商号。新得的宝贝，哇，装多精美，我能摸摸吗？自卫队伍是10万军将，30万百姓，进入终极熏控木作游戏打金，每人发放本金1200银。命我方武士、游戏高手共将数十万人进入终极星空游戏，每人发放本金1.200银，务必在游戏内搅乱秩序，摧毁大研经济根基，定要让那个掌局者付出代价。境外各国大举进入木作游戏，以游戏币券换银两，恐怕会扰乱我大研经济秩序，还请白发老者早做决断。无妨。此是危机，实则是一统天下银两规制的大好时机，可将世间纷争矛盾据数转入木作游戏之中。有应对之策，任凭各国如何折腾，都伤不到我大研根本。此乃留影仪，可记录影像，传于后世。调整此钮，对准目标，拨动此处即可成像。
怎么还不评？消息刷得太乱了。诸位匠人，游戏攻略本应共享，此人却借机敛财，实在可耻。这是我整理的全部攻略，免费分享给大家。干得漂亮！连声叫好！免费分享，赞！敛财可耻。师傅，弟子有要事禀报。何事惊慌？天象突变，恐有大劫。新进实习时间，便有1亿全球匠人玩家进入游戏，木阵运转流畅，毫无卡顿之设。太好了，我们成功了！太棒了！告知天下匠人，游戏运转正常，可尽情体验。工坊的技艺早已超越世间所有商号，我等望尘莫及啊！如此盛世，唯有加入太古，方能传承顶尖匠艺。我即刻前往魔都求见江方主。老者，终极虚空游戏数据极佳，全球玩家涌涌参与，盛况空前。传令下去，大延时时间深夜子时，正式开通国际木阵网络。我方嵌子木阵建设如何？能否逆向破解太古设备？我方匠人多次尝试，根本无法拆开太古木艺设备的外壳，强行拆解只会损毁核心固件，至今一无所获。其他木艺设备逆向破解情况如何？境外樱花国玩家大举进入游戏，肆意掠夺资源，欺压我大燕。我欲组建推进团，围剿烟花国玩家。愿望者速来集合。行动开始。多谢阁下出手相救，不然我等今日必定折损于此。不必多礼。我探查发现，烟花国玩家至少有100万之众，正兵分5路向我等合围而来，形势不妙。使用时间回溯木卡。原来如此，樱花国玩家根本不是正常游戏，而是专门前来打金抢银，掠夺我大燕财富。木卡与情报一并送入世界频道，这是一场赤裸裸的掠夺，他们的野心必须被制止。房主，樱花国玩家非法打金证据，我已全部收集完毕，随时可以公示。玩家之间的对决厮杀，我等不必干预，任由他们自行解决。攻防只需要做好最后保障。乃是10世级木艺道具，可颠倒分置玩家属性，开启远程传送，还能解锁隐藏职业，暴力仅有3/1000，唯有完成终极主线任务且幸运值极高者方能获得。这位束发男子正是凭借逆天幸运才得到这件顶级道具。超级冲锋号的爆率果然符合设定。
龙国玩家士气大振，樱花国主城即将被攻破。龙国玩家大胜，攻破烟花主城，全春城已经录下，即刻发给宣发部，向天下公示。投入银两，命所有战士总结战场情报，邀请顶级高玩指导，定要在游戏内召回颜面，赚取银两。总长，我方队伍遭到大毛国等玩家围攻，损失惨重，主城被地震术严重损毁，需3日方能修复。总长，我方主城被龙国独立团刺客用核爆木卡摧毁，该木卡掉率极低，尸检罕见。宿主完成终极虚空游戏推广任务，奖励创造值200点。新任务：改造大岩退役飞行木甲。准备膳食，联系那位先生。你竟然让这些木艺人偶围着你伺候，眼里还有我吗？方主方才接收机遇晕倒，我只是让人偶照料方主身体。你没事吧？对了，你把木作游戏改名终极吸控，究竟是何原因？游戏内现在情况如何？是为了更好的推广天下，游戏内只是玩家正常对决，不必担心。这段时间我陪你一起进游戏体验。外出考察工艺，情况如何？我计划捐建微型仿星阁，为当地提供能量，再建立工坊分号，解决百姓就业，让他们衣食无忧。此事甚好，你尽管安排，工坊全力支持。方主，徐永国先生有2时称空闲，可与您木指传讯。境内是否还有废弃的空军木甲基地？你要搞云工木甲？我已做出决定。到轰6型飞行木甲基地需要大型机库、充足水源，另外还需轰6图纸与真机。地大多重新规划，我即刻为你查看。一有消息便通知你。你为何要改造飞行木甲？为大炎后世子孙留住安稳根基。大喜！我等已将16米直径的仿星阁缩小至1米大小，输出能量分毫不变。可控核聚变实验室所有人奖赏白银100万两，放假1周。后续研究方向转为等延字体记忆。太好了，我们做到了，太棒了！探产卫星仿星阁更新销售名录，配备精密仪器制造木甲，分析轰6图纸与先进飞行木甲记忆。房主。轰6星飞行木甲何时可以到位？1周后便有一架轰6降落基地，
放心，改造完成后优先供应全军使用。200玉白银已转出，按此顺序立即执行了。你怎么现在才回来？出什么事了？巨人堂老史、网易堂老丁都想加入太古工坊，老马想协助搭建全球木艺游戏商城，老史与老丁想将游戏移植进木甲游戏仓，或是成为工坊下游商号。此事我已知道，待基地改造与飞行木甲改造前期工作完成，再与他们详谈合作加盟事宜。是全力推进基地改造与轰六改造，不得有误。改造飞行木甲，研发等离子继续推广工艺匠艺，壮大太古工坊。他将一步步实现自己的目标，让大研匠艺冠绝天下，永世昌盛。房主，我等3人今日前来，一心想加盟太古工坊，愿将全部商号并入麾下，任凭房主雕剪。我们有要事禀报，但太古工坊自有规制。不便截查外部商号整体加盟，还望了解。今日之事，恕难应允，待时局明了，再做定夺。允许2位的木作游戏入驻太古游戏库，共享天下匠人玩家资源。多谢成全，我等必定全能为一役，不负信任。是企鹅堂小马。他想求取工坊的扫码木人技艺，还希望将自家游戏入驻太古游戏库。扫码木人乃是工坊核心匠艺，概不外传。游戏入驻一事可以商谈，让他3日后前来工坊详谈。入库之事，3日后来工坊详谈。下云龙空军木甲基地后续工坊的核心研发都会转交那边，我也要过去常驻办公，这边后续就交给你了。我知道你有大事要做，我不拦你，你放心前去。魔都这边有我，绝不会出任何差错。只是你在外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按时用膳，莫要过度劳备。别怕，我在。结构已展开，比对核心参数，经脉线对齐，推演下一层，能量轨迹吻合，调整偏移值，核对构造，准备叠合，细节无误，可以定型。所有改造记忆已录入完毕，推演无误，可随时启动改造。将基地学学的木料、漆器、固件、甲片全部打包整理，你负责清点装运，不得有半点余留。1周之内，所有研发器器必须全部到位，即刻安装调试。是。全是无人木甲车间，那就快解释吧。好，那边就是机库。哦，带我去看看。省人力又高效，下午便有工放老爷专属厨匠负责饮食，基地后院还能开根菜地，饲养鸡鸭，衣食住行一应俱全，安稳得很。那不如把你派过来，日夜陪着他，岂不美哉？你脸红什么？我没有。我只是想解释一下。解释就是也。房主，轰六飞行木甲全机自检完毕，顺铆衔接、能量运转、甲胄防疫、视力引擎，所有数据全部达标，可随时启动测试。修长木甲改造意外成成，机身空间虽小，
仍配备新仿型格预成仪，坐班半局至2万之上，是否预定1加后周末奖全部测试？先推演3日，确认所有数据万无一失，再启动实地测试。房主，来者止步！此地乃是太古航天研水所，闲杂人等不得入内，请出示通行木牌。我等是太古工坊之人，前来送物资，烦请通传。放行，是自己人。辛苦你了，一路奔波。不辛苦，只要你一切安好，我便放心。今日加餐，烤全牛腿。帮主，小的这就准备。一路护送，均于平安抵达。门前同行5组已安排妥当，请公子放心。有劳将军，职责所在，